你淘气呀，虽然够细苗。今天宪哥跟大家一起到2025的职人季，我们进去看看啊，来带人家有上面东西有包多来。小姐姐又要我们先分享贴文。大门进来先看到米沃奇，各位基本款的需要的东西。这一支呢是他们8月即将要上市的哈，它是没有办法换挡的啦，就是一个比较像傻瓜机的概念。半年前我有试用过这一支，力量的感觉，我认为比 FID2 大概差一点点而已。还是很值得期待哈，因为小只嘛。这里的第二摊呢是巴特雷的，总而言之，言而总之就是卖风扇衣的啦。但是我们在现场，我们不知道展场内有没有比较便宜，但是现场抢得蛮凶的啦，全馆85折啊！但是你看到影片的同时，应该已经没有了。功夫有帅的。再来呢，是我们这个海 Koki 的摊位，现场我看到工地小蜜蜂，你有看过我吗？有，我觉得你很美，你是我自称工地虎头蜂。对，我看到你的抖音。真的这样出去？对。对吧？我有讲错吗？没有。跟影片一样帅。哎，我们可以合照一张吗？对，没问题。好，宪哥。哎，你好，拍谁？你要你今晚在录啊？我今晚在录啊。如果宪哥的频道的朋友对冰箱有兴趣的，我一样比照今天的那个。比照今天，我们协理讲话了。好，感谢。接下来来到大有这个摊位，我看到这只很眼熟，你知道为什么看到它很眼熟吗？世界最短的基地。不对，因为我3天前才上片而已。那你要不要介绍一下？5秒钟。它虽然短，但是它短小精干，有短束，搭配现在最。他们出的这个箱子，我觉得质感上真的不输米牌的，跟别人不一样的是，它这里有做这个设计。哦，有气压嘛，这个就不一样了。该有的隔层都有，他们也有自己的快扣，是我觉得今年 Seven 的一个亮点。这个品牌是我第一次看，究竟好不好？我跟大家进去看一下。有人可以帮我介绍一下吗？如果只推荐一个商品，你们会推荐什么？砂轮机，我们的专利系统，平常大家如果要换砂轮片的时候，手都会按着，另外一只在这边转法郎。对。有时候你就会很 K 啊。那我们的专利是这边有一个卡榫，然后只要转到了之后，把它卡住，我就可以放手，就可以拿起来转下来的。然后另外就是这个一样，这个罩子要按着，你就可以转变它的这个角度，是免工具调整的。然后这个卡榫也要有防呆，用完之后没有弹回来，你打开它是没办法动的。小小的改变会让师傅更顺手，都台湾制造的，纯台湾制造。这个牌叫霸士哦，他们是去年才开始拓展自己品牌的。对面这一摊哦，他卖工具的，这是日本竹篓档，可以剪看看吗？坏掉上面去，真蛮轻手的，不好意思哦，对，还不错，哎，这相对都轻很多。这个是一个滑牙螺母也可以使用的机，它这个设计是有做专利设计的。当你滑牙到几乎圆掉的螺母，它还是可以做一个锁哦，放手。它的开口处会做这个形状，是因为它要做一个类似脐轮的设计。正常我们开口进去锁住之后，我们要再伸出来。那它可以做一个绳索，就是我可以直接在里面就直接做，不需要再伸出来。不错哦，可以参考看看。职人道。你好，欢迎来看一下我们手服哦，巨通宪哥。这个不是香香吗？我都看香香的。那我请香香帮你试穿，我请那个朵跟香香一起服务你。我刚刚在这个位置。哇，美女帮我服务哎，超开心。然后这个是多呢，然后是烤箱呢。有凉吗？有，我吓到。等下我还要进烤箱哎。这里面比较安静。等下我们来拍外面的美女，外面的美女比较外面美女比较漂亮。有感觉吗？有，我快冷死了。老板。老板下站帖要穿空调服 PK。烤箱在这里，来穿谁穿谁知道。我们公司在桃园南崁。对，如果想要水冷服也可以来找老板。我们再看看其他的东西。这个是9月份要上市的，两支喷枪长按。什么意思？我没有看懂。就是喷漆用2支枪都够。哦，在模拟喷漆的概念。对，现在是一直在输出。对，一直在输出，空气管量没停哎，只是我们不会接它一个比较大，一个比较小的。来，看一下。
哎，不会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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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，我们接下来来到 Bosch 这个摊位哈，感谢干爹。你们是委托行销公司找我的，所以可能对我没那么熟。那我们 Bosch 除了我拍的那3支以外呢，我们 Bosch 还有什么今年会比较特殊的东西？这一支是不是钉枪哦？钢构钉枪，它还蛮新的。一个在这里，它可以直接打钢构，它可以打一般的那种所谓的 C 型钢。这一支5告烂哦，老板说这个是他们家新的机器啦。我们家的仪器都的很强，大家认识博士都是测量仪器。那很多做水电的希望我们出一支夜电笔，他希望一整个系列是有形象、有感觉的。哦，对啊，这个适合身上有那个工具带的。下面一位。小 T， 如果你们家只可以介绍一个商品的话，你会介绍什么？介绍我们限量款的工具箱。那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吗？我们这购买的话，会有一个限量版的毛巾，但它只有200条。那这一款限量的工具箱，它是异色的，我们是迷彩风格，只有1000组。那它的话，我们有一个编号，1到1000号，所以每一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一个号码。这一组的话，我们还有这个压痕，这边狐狸脚掌印，然后打开，这是送的这个侧挂盒，之前是没有的。它可以放那个冰霸杯，还有送2组，这个钩子也是限量色，之前是黑色的。第2箱这边提把，它也都是奶茶色的。提篮也是奶茶系列。第3箱这手把也是奶茶的，一路看到的细节全部都有跳色。提篮2个，对，这样子。这一个系列就是主打那个战地风就对了。对，那因为它1000组，但是我们的毛巾只有200条。所以预购的先抢先赢。我们这一组的话是8月中才会上市，然后来现场还可以有小狐狸可以拿，那就送你了。对，我2、3天前就有看到这个东西，我怎么对它有印象？那么有印象，就代表宪哥一直有在关注我。哎呦，开心哦！风霸也是空压机起家。对，我们今年是第39年，空压机把我惯长大的。我们要来抽奖喽！抽奖。好，拜拜。等一下晚点再来找我，拜拜。我先抽奖，要抽大奖。一天好，但是好像会挡人呢。来到我们威克士的主场，这个是我们的首富哥，是小有钱的啦，小有钱的要请我吃饭啊。我急，有，我看到。如果今年只能推一个商品的话，你会跟我介绍什么东西？这一组，为什么是它？因为这一组来讲，它的 CP 值很高，有起子机，有电钻、杀人机，还有3颗电池，还有充电器。要创业，一次帮你们准备好，而且这个工具箱还有防水的功能。这一组哦，市场价16650块，然后满15900。还有送电池，所以你说这个 CP 值高不高？在旁边看到一个大家伙 ，WU486是我们最新的，还可以滑动。它有最新的科技叫做阴影切割线。什么叫阴影切割线？让我人生留下阴影吗？传统的机器，以前这种离电的机器，他们会在下面这里设计的是一个雷射，但是我们现在威克士使用了最高的新的科技。当我这样子切下去，这个阴影就出现了。有，大概就知道你切在哪里。那这一台未来会搭配我们有一台新的吸尘器。这一台机器呢，我们可以双边都45度角，下面可以最大可以旋转到48度角。那价格14600。我们最近即日起父亲节活动，经销商买132X 就会再多寄一颗12电池给你们。接下来我们来到龙兴这一摊，请了一个很漂亮修客，他们有卖各种这个皮都没有上色，各种尼克斯的，我不能说高贵不贵，我只能说高贵好贵的这个尼克斯的商品，在我们现场都展出有。老板，那像你现在跟我介绍的这一些啊，它跟原厂那个耐冲击程度是一样的吗？我是拿原厂壳来去改的。它只是上色它只是上色的部分而已，只是上色，所以跟壳一模一样。所以强度你拿来的话是变成要把原厂壳给我，你机子拿来我帮你换壳，所以强度是一样的。我们不是单独卖它的壳，跟原厂拿壳，请日本的工艺改色。在日本呢，他们有买打海口 k 都已经有在做了。对，然后 YouTuber 追踪这个，这是他本人，日本 YouTuber。你好，舅舅专门在做改壳的，算领导品牌，这个都很厉害呢。
嘿，还有加上你要看它的漆面，不会有那种捞皮啊。重点，他们曾经做过测试，拿10块钱硬币用力刮2分钟不会掉漆。官网龙芯的部分，我们米沃奇目前先不卖，阿玛尼的海口体我们也都有。下面如果只能介绍30秒，那你要怎么介绍这个东西？我们这个战神靴，对，4个颜色符合你80%的工种。你只要不知道选什么，选战神靴就对了。不用30秒，不用30秒，够帅，帅就完事，我是自己真的有在穿的。其实重点是这个穿脱真的很方便，这个保护壳保护我工地不会受伤，然后底呢其实也蛮厚，因为我也拿给师傅穿嘛。师傅跟我一致的讲法就是卡固也卡，因为他们要的就是这样子而已。哎，有人在跟我问说这个如果断掉怎么办？这个钢丝跟这个旋钮终身保固，只要有坏掉不问原因，在我们官网上申请，我们会寄一个维修包给你。再来就是我们的像这种缝线的大底，也保证终身保固，不会开口。如果大家对安全鞋有兴趣的话，也可以参考一下我们这个佩多利工作鞋。最重要的不是多帅，而是安全。是帅当然是我需要了。我们接下来来到这一摊的名字叫德克斯，就我理解，它是不是好像是台湾的品牌？我理解它的时候是在那个大卖场里面理解到过它的哦。哎，我们现场有东西，我们可以偷偷来挖看看。这是12B 的哈，来我们来看看这个德克斯的12B 的电钻怎样。这是很稳定的输出啦，哎，很稳定的在输出这样。来，我们打开看，好，来哦，吹了哟，可以耶，台湾品牌还是可以的哦。接下来到我们的很多的手工具，现场有很多我没有看过的东西。真的剪白扁线用的，第一段是剪外线，第二段就是剪内线，哎，一机两用。这个我记得不便宜，欧金妹啦，这是什么？复制件也有出蓝色的，这个设计不错，是挂钩，这要穿皮带。喂，他把电池摆在后面去做这个配重。下面一位马吉达今年也有来展哦，现在看起来就厉害啦。一样的品质，一样的东西，这样。然后快扣，它这个穿脱是很方便的，很快速的。那挂钩在这里，很快就可以穿脱这样子。如果说现在你想要使用的，你的机子原本是 Makita 日立 Bosch， 那你不用更换，直接下去就可以。哦。那另外德维米沃奇呢就可以使用。哎。哦。有。一样。哦，所以这个是它不用再额外再改这个挂钩，我们的挂钩不用，但是德维沃奇、威克士这个要改，都要改。理解。观众对你们的商品有兴趣的话，要找什么？搜寻卡扣快钩，应该都是可以谈。这好小吃哦！这只是展场限定版，你可以看一下，完全的镀钛色泽，它是72次的。可以耶，会动耶。我们在中秋节会开发出全新的本体，我们会有专属于乌托普的自己的外形。现在我们来到松茸实验，大家很爱的托比尔，他们最近出新的箱子，这种抽屉式的，我个人喜欢抽屉式的啦。因为以往这种掀盖的会很麻烦嘛。这个有舒适哎，蛮滑顺，这个不错，我喜欢这个。旧的抽屉是这样子，2个钩。对，这个我买过。往上拉2个钩，新的是这样子，直接拉。要锁定卡榫，靠这个。哦，侧边一个孔，锁头扣上去。它没办法解锁啊，锁头扣上去之后它没办法解锁，这个很重要，在工地这个很重要。什么工地干来干去，扣起来，手扣起来，打不开，进步很多。下面一位，这个是台湾限定款，现场搭一下。表演用这一支剪那个哦。剪得断了，我是用一只手的。它因为它是多功能嘛，就像它这个东西是用来夹这个的。您可以当摆手用，因为它前面还有一个小孔，这边专门是卡钉子这样子。
或者是说你也可以这样子夹着，你可以敲，然后敲钉，对，各位观众啊，一刀到底不剪哦，可以了。我们来到这个美达宝，美达宝是一个比较老的品牌，他们可能在行销上比较没有像我这么多搞怪的地方。然后他们家的东西呢，怎么讲呢？就是摄影界的尼控，你知道吧？那是什么概念？就是名雅样者，但是行销真的是打屁股。原来的美达宝是德国的。